腾讯视频的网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创造一零一中的小七赖美云。第一次评级表演的《红昭愿》非常受大家喜爱，那再来安利两首自己喜欢的曲目吧。第一首就给我们团的《金明月》吧，多亏了这首歌，然后我们成功转型到电子国风，然后就被更多的人知道了。然后第二首的话，就我们团许昕英的原创曲《白衣少年》，他第一次。 把这首歌演出之后，他自己不唱了，然后我天天在。你是谁的白衣少年？为何留恋人世间？<noise> 我就天天在唱。他说，到底是你的歌还是我的歌？对，这首歌真的很不错，希望大家可以去 QQ 音乐多听一下。除了古风，觉得自己在舞台上最擅长的领域是什么呢？我最擅长的是那种元气、活泼的歌。对，节目里模仿段奥娟特别传神，来一个表情包五连拍吧。 说出自己在节目中前三 pick 的选手，那就 pick 我们宿舍吧。自己最喜欢的演员或者歌手是谁呢？我最喜欢的是华晨宇，就很有才，然后特别就是能够唱到我心里。你之前户外闯关的视频非常红，自己还能回忆起当时的心情吗？来和大家分享一下。我们那个闯关节目，我去了两次，对，然后第二次去的时候我就嗯，没事没事，就是豁出去算了。 就是这样，因为我第一次去的时候掉下去了，就是很高，又有呛水，然后就有点隐隐，但是就是豁出去了，能过几关就是几关，尽量不要掉就不要掉，就是这样子。最喜欢粉丝怎么称呼你？大王。觉得自己五官哪个部位最好看？我其实觉得是我的鼻子，但是我觉得我的嘴巴、啊、和梨窝都很好看。参加一零一以来最有成就感的事情是什么呢？最有成就感的事儿就是。 我是一百零一个女生中身高最特别的一个，我专门和跟我身高相仿的人比过，我发现我真的是最特别的那一个，就跟热依娜身高一样特别的特别。如果跟一零一女团中的一个人合作，你最想跟谁合作？我想和美琪合作，就是她和我其实感觉完全不一样，我很想去试一下，就比如说她们组的撑腰啊、忐忑啊这样子的感觉。 更喜欢双马尾的自己还是单马尾的自己？单马尾。以前特别喜欢双马尾自己，然后现在长大了，不能再扎双马尾了。对。如果有机会参演电视剧，最想演哪种角色呢？其实我想演那种像复联一样的那种，要魔幻啊，或者是那种超能力啊。对。如果可以和一位二次元的偶像互换人生，你希望是谁？我想和路飞换。我之前经常幻想，就是自己能够吃到那些恶魔果实。 然后有那种超能力，对，想对为你点赞的粉丝们说些什么呢？非常感谢你们可以为我点赞。如果说没有你们，发现了我在这么多个很好看、很厉害的小姐姐中发现了我，并且给我点赞的话，我可能就是不光是不个子不突出了，所以谢谢你们，爱你们。最后给粉丝朋友们点个心吧。